课文40篇，以赛亚书第6章。我有看到主坐伫宝座，伫真悬的所在，伊的长炮随落来，嵌满圣殿。伫伊的周围有西拉兵天使，徛伫树后，因彼此呼应：圣哉，圣哉，圣哉！万军的统帅上主，伊的荣光充满全地。门框因为呼应的声震动，圣殿有烟满满。迄时我讲，我有知影，我灭亡啊！因为我是喙唇无清气的人，踮伫喙唇无清气的主面中间。我的目睭有看到王，万军的统帅上主。有一个西拉弗天使爬我来我遮，伊的手用火钳对弹顶硬热热的炭，将炭捂我的喙唇讲：即个有捂着你的喙唇，你的罪过已经除去，你的罪恶有得到赦免。我阁听见主的声讲：我通找啥人要为着阮去？我就讲：我伫遮，请找我。